儿时早闭透了谁家的光，素席薄书一苦十年寒窗，如今灯下闲读红袖添香，半生浮名只是虚妄。三月一路檐下莺飞草长，于是拿上了默契的棉袄，还好来的时候拿着袄。现在已经12点多了，嫂子还在那儿等着我呢，先去请她吃个饭吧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刘老师。这几天大家都比较关心我的状态，就是学校怎么安排的，学校为什么不给我排课，是因为现管校聘落聘了落选了吗？还有还是因为我没有就是学校给我安排的任务我拒绝了，所以说学校为了为难我就没有给我排课，怎么了，反正我能告诉大家，就是因为我个人原因，学校暂时没有办法给我排课。因为什么事情都没有确定，我没有办法给大家现在说明这个情况，也不是说要吊大家胃口，我是真的是现在没有办法说明。因为所有的事情现在都还不确定。我今天又走了一步，往前又走了一步，但是这个结果是往好的方面去发展的，我只能现在给大家说，因为我有不定性因素，所以说学校现在没有办法给我排课，就是这样的一个情况。我去开会情绪有点低落的原因是因为在开会的时候，就是开大会的时候，校长在那个大会上讲的话然后很触动我，然后还有就是看到总的课程表上没有我的名字，每次一看都能看到自己名字，看到自己的任务，然后这一次没自己名字。还有就是当看到同事都在领教案、教科书还有其他的资料，但是我没领，因为没有我的教学任务，所以说哎呀，我是很感伤的。我这几天也一直在家里面等待着，我给大家说这三四天就会出结果，今天是往前走了一步，事情是往好的方面去发展的。现在就是还没有百分之百敲定，等这个中秋假期结束之后应该就差不多了，到时候我一定会把所有的原因都给大家说明了，因为现在确实事情没有办法敲定，我还是没有办法说明的。大家理解，真的不是为了吊大家胃口，反正事情就是往好的方面去发展的，就这样就行了。